睡眠呼吸中止症这个手术的成功率是惊人的低，成功率其实只有大概40%左右。我讲的是这种 UPPP 类的这种手术，切舌头的手术。第一个手术的困难度很高，第二个就是它的这个位置呢，实际上是一个动态的，所以你切完之后，伤口会怎么愈合，它最后它的动态情况是怎么样，其实这个医生他也是不清楚的。因为大部分做这个手术的是耳鼻喉科医生，他们的训练是做软组织手术，所以他们只会里面切一切舌头啊，或者是软腭啊。那刚切完的前面1年，你会觉得效果不错，好像有效，但是1年之后它很快就复发了。原因就是因为这些手术它实际上没有办法有效的预测你最后里面的动态情况是怎么样，因为它都是软趴趴的组织这样子。这点直接导致就是这个手术的复发率非常的高。